还好有神国的法则加持，不然就凉凉了。放下，阻止他。我去，这是个什么玩意？神国法则果然厉害，那么多大能同时出手，都未伤你分毫。能从众多大能中把我卷到这里，这老怪物修为的多恐怖啊！小子徐脸，拜见前辈，不知前辈把我带到此地，有何指教？你这不是明知故问吗？你身上的神国法则，谁都眼馋，我当然也不例外。前辈公参造化，居然能从那么多大能中来去自如，小子我佩服的五体投地，希望可以拜前辈为师，并送上神国法则当做拜师礼。徐脸的迷之操作，直接把老妖整不会了。他不是应该恐惧或者愤怒吗？面对这样恐怖的强者，他当然得说软话，因为只要不死，就有机会找白狐狸救他。你这些讨好的话对我没用，只要你老老实实留在这里，让我研究你身上的神国法则，我不仅不会伤害你，甚至还可以抓几个女子过来陪你，保准你不会寂寞。我去，这是要软禁我啊！既然反抗没用，徐脸直接在草地上搭起了小木屋，做好了在这里长期居住的打算。完工。你有这样的觉悟，大家都省事。我再给你掳几个女子来，生活不就有滋有味了吗？说吧，喜欢什么样的类型？不用。话不要说的这么早，什么时候需要跟我说一声就行。徐脸没搭理他，直接躺在草地上睡起了大觉。一旁的老妖赶紧伸出触手，开始钻研他身上的神国法则。刚开始徐脸还有点耐心，但时间一长，他就开始有点不耐烦了。你这才多少天就待不住了，我还是给你找个女子来吧。有个人陪伴也好，再这样下去，我着实会疯掉的。想要什么类型的，我都可以帮你找到。你确定？把你的要求说出来就行，天下之大，总能找到你中意的女子。那就去找这样的，其形也翩若惊鸿，宛若游龙，荣耀秋菊，华茂春松。柔情绰态，媚于语言。你要是能帮我找到，那我就安安心心的留在这里，任你钻研我身上的神国法则。你说的该不会是九天神女吧？九天神女是谁？老妖没有回答，转身就消失不见了。几天后，徐脸家门口多了一个女子，虽说这女子跟徐脸描述的有点出入，不过却很漂亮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回公子的话，我叫陆一轩。你是怎么来到这里？我本是一个小国的公主，老神仙说，若是我愿意来这里服侍公子，他就会庇护我父王的王朝。原来是一个公主，难怪气质这么好，还行，勉强符合我的要求。我俩去屋里休息会，你在这里可能有点不合适吧？我去外面转悠转悠。老妖怪这会好像没监视我了。这些天，徐脸一直在找动用紫玉牌的机会，可惜老藤妖的感知太敏锐了，一直都没机会向外界传消息。这回他通过神国的法则感知到，那股一直监视他的意念已经消失了。你在哪？我被一个老妖怪抓了。我知道，告诉我位置。我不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。你那个地方有什么特征？这里的山大的不像话，树也大的不像话。莫非是天坠森林？能找到吗？可以，但是需要点时间。3天后，徐脸看着一道模糊不清的身影，松了一口气。你是何人？这个老藤妖的修为有点强啊，这还是我第一次见到能和白狐狸对攻这么多招还不败的人。阁下究竟是何人？胆敢直接闯入我们天坠森林？这两个老六也来了。公子，你想想办法帮一下老神仙吧。不用帮。为什么？等下再跟你解释。老妖怪跟白狐狸勉强能打成平手，但突然加入的老族长和火家大王，就只能让老妖怪挨打了。你们有种别跑！多谢前辈。赶紧撤吧，要是天坠森林的其他大妖赶来，那就麻烦了。公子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徐脸没有瞒他，把事情的大概经过跟他讲了一遍。那个老神仙逃了，会不会报复我父王？这件事跟你无关，一个大妖还不至于拿个小国泄愤，你就先在这里住着，我现在有点事情要去处理一下。
我这个神国法则一直在发光，太显眼了，有没有什么办法隐藏？我对神国法则也不了解，那该怎么办？你多试一下，应该可以隐藏。不过现在隐藏不隐藏其实都无所谓了，大半个天下都知道了你被神国法则加深。那我以后岂不是天天被各大势力的老妖怪惦记？这是肯定的了，欲戴王冠，必承其重。你从百舸秘境得到了天大的机缘，引人瞩目在所难免。有没有办法把我身上的神国法则转移到你身上？徐脸现在不想要这个烫手的山芋了，因为任何至宝对他来说都不是必需品，只要他以后的修为足够高，什么至宝都显得花里胡哨。这是属于你的机缘造化，我不要。而且神国法则一旦认定了你，别人想拿走也不是那么容易。神国法则为什么能让这么多大能为之疯狂？神国的法则蕴含着一条大道真意，谁要是参透了神国法则，即便不能成为真仙，那也是进仙的存在，谁不想要？把雪莲交给我。